庄美仪写给妈妈的一封信。妈，无论任何事情，你都以我们为先，情愿自己受委屈，事事都为我们操心，你却说这是甜蜜的负担。我已经大个女啦，我要和你一起扛起这个甜蜜的负担，要把更多的欢乐带给你。妈，你辛苦啦，我爱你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